观众朋友晚上好，今天是2022年1月28日。今天的重要新闻有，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阿超。今天受到我们汉川市相关部门领导的邀请，来参观一下汉川市融媒体中心啊。什么叫做融媒体中心呢？说一句人话就是，以前叫电视台啊，我们就可以这么理解，以前的广播电台、电视台，现在呢就叫了一个新名字叫融媒体中心。到底是换汤不换药呢，还是这个融媒体和以前的新闻呢又有什么不同啊？今天就大家来参观一下。这进来就是汉川融媒体融为一体，合为一。我们进来参观一下，到底里面是个什么样？大家看到没？这就是一个他们的工作人员的一个工作区域啊，很多人在剪辑视频呢，在做一些素材。然后我看到这还在用这个剪影呢。然后这就是这些工作人员。然后我们这里看到有一个好大的一个屏这里这么大一块屏，我们只在电视中见到像有这么多大屏指挥部的形式有没有那种感觉电视里面看到的我也是现在看到的时候，这有点震撼的。然后那边还有4个屏幕，里面还有一些别有洞天的东西。再来看一下3号演播室，这里面这就是我们在电视里面经常看到的这种绿布这些设备都是蛮专业的在这里就可以演播了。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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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好，这个怎么说呢？那个新闻联播的第一句怎么说来的？观众朋友晚上好，今天是2022年1月28日。今天的重要新闻有，我也专门来，我们这里也没有一个提示器也没有什么东西这后面呢是个绿幕然后有些特效或者说需要打些什么东西的呢，就可以打上去。然后它这些光没有想象中那么烤人一点都不烫你看摸上去不热，它是个冷光源要不的话是热光的话，这冬天还是蛮舒服的，但是夏天呢就受不了了。然后这边呢就是提示器不是像我们看到的说，在其他这上面我们之前以为的这个提示器呢，应该是在这个地方这是提示器这个字这么小，你这里那么远，他看的还是有点费劲的呀。那你这还要视力好这为什么这里3个摄影机呢？这个是主机位这两边就是他这个有时候左边说，有时候右边说，是吧？那2个主持人在这里说来说去的，然后呢这里切换是吧？结果就在电视机里面显示。那这个设备应该不便宜吧？这个主机位应该最贵吧？眼里全是钱。参观完这个里面的演播室，这些的就是所谓的什么导播在这里然后控制这里面的什么左右调还干嘛的，大概情况就这样子我其实说实话，我也是第一次见这种电视台的幕后是这么一个操作了。今天带着大家来开眼界了，我也开了眼界。好了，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你个拜。